广东锁定留下两位三分射手，22岁的黑马更是被留队，上海要挖强深圳队的顶级后卫，而 CBA 的两大主帅更是要陆续下课。然而杜锋朱芳雨新一轮的决定，顶薪留下来的任骏飞却受到很多人的热议。那么针对杜锋朱芳雨的做法，以及呢人员教练组团队的调整到底合不合理呢？提到这里，我们共同跟大家讨论一下三大方面。第一大方面，广东队呢留下了两大三分射手，另外还包括了年仅22岁的赵景阳。提到广州队的阵容重组呢，可谓是在新一个赛季当中引发不少球迷的讨论。广州队到底适合什么样的球员？到底要留下谁才能够帮助整个团队重新打造新一套的冠军阵容，去争夺总冠军？提到这里边呢，据了解，包括了球队当中非常优秀的三分射手，他第一个被留下来，也就是凯王王兴凯。提到王兴凯，他过去呢确实成为了广东队外线的一个三分射手，而且当王兴凯去挑战辽宁队的张镇麟，也确实能够起到很好的防守作用，外线的三分球更是被王兴凯呢发挥得淋漓尽致。因此作为对碰之下，大家能够感受到王兴凯成功的留队也是广东队新赛季的一个冲冠希望。另一个方面呢，包括了曾茂洲啊，这位来自清华大学的外线三分手，他也随着脚趾骨折康复之后，新的一个赛季将会成为广州队替补的后卫主力。同时他未来的赛季当中很有可能会帮助广州队在外线的三分球打出巨大的优势，这也是曾茂洲成为广州队的一个黑马重要的原因，也难怪广州队的杜锋朱芳雨会把曾茂洲给锁定留下来。对比起曾茂洲以及王兴凯，其实广州队呢留下一位身高1.96米的年轻选手，这个球员的争议性才是最大的，他就是赵景阳。如今的赵景阳年仅22岁，身高1.96米，他帮助了广州队在外线方面呢也能打出不错的效果。只不过赵景阳我们否认不了，他在过去因为身体太过于瘦弱，个人的打法水平没有特别突出，而被广东队呢逐步边缘化。那么通过了本个赛季他在一系列的努力之后啊，达到了广东队的预期跟标准，现在呢更是坚定被球队留了下来。看来广东队所留下来的曾茂洲、赵景阳跟王兴凯很有可能在新的一个赛季有让人值得期待的发挥。第二个方面，如今的上海队瞄准了深圳队的孙皓星，而另外呢包括了郑永刚以及王博两大主帅则是要面临着纷纷下课。毕竟呢谈到本个赛季 CBA 的冠军争夺，尤其是广厦队的王博主帅，他真的是让人热议不断。哪怕说王博已经发挥得非常优秀了，他带领的广厦战队已经走得足够远，而且也打出了不错的发挥，但是王博还是避免不了被广大的专家球迷纷纷喊话下课。甚至在王博打到第四场的时候，现场的不少球迷就直接喊话让王博下课了。而且呢最后的第五场，王博呢也因为胡金秋的受伤以及孙铭徽中暑等影响，使得广厦战队根本无力回天，最终直接被辽宁队给淘汰出局。但不管怎么说，王博教练他的实力还是相当优秀的，那么他迫于压力呢，最终也只能够被逼无奈选择自动提出申请，也就是要离开广厦战队更换新一届的主教练。作为对比之下呢，那么如今的深圳队主帅也就是郑永刚啊，其实他个人的带队能力跟发挥呢是相当不错的。只可惜呢本个赛季的深圳队面对筹州队啊，受限于各方面因素的影响，而且有三大裁判呢更是被纷纷质疑，而且登上了热搜。看来郑永刚呢本个赛季不仅是差了 1.9 秒那么简单，而且呢包括了现场的一些判罚，以及呢在比赛过程当中的人员受伤，都使得了深圳队基本上无缘了总决赛。尤其是包括了团队当中非常优秀的沈子杰，他也因为脚步崴到了，导致了他没有办法去征战最后的第五场，最终只能目送着自己的球队被淘汰出局。对比之下，郑永刚也好，王博教练也好，两大优秀的主帅呢都是能够继续带队打出不错效果的，但是迫于球队的压力，迫于球队被淘汰之后，只能够纷纷面临着下课，这确实让人感受到了相当的可惜。最后的第三方面，跟大家讨论到广东队以顶薪800万的合同留下了任骏飞，然而如今还未能够拿回周鹏大队长，这一套操作和做法呢确实让人纷纷提出了质疑，
甚至有人去批评广州队总经理朱芳雨的做法。为何朱芳雨要在过去的一个赛季把球队当中的大队长周鹏给抛弃掉呢？周鹏原本呢，他是能够顶薪600万被广州队给续约拿下来的，但是广州队据了解最终开出来的合同甚至低于300万给到周鹏。周鹏面对这样的一个结果呢，难以接受，但最终呢，因为周鹏这边呢也没有选择妥协，双方呢也更是一拍两散，朱芳雨选择把周鹏转会去到了深圳队，与此同时呢留下了800万合同的任俊飞。作为对比之下，其实广东队的这个交易方案真的是亏得有点大。如果当年的杜峰跟朱芳雨选择留下的是周鹏而放弃掉了任俊飞，那很可能结果会完全不一样。毕竟呢，周鹏啊在本个赛季的季后赛确实打出了超强的发挥，他也难怪呢被乔尔杰维奇重新纳为了男篮的大队长，纳为了我们的带头人。所以周鹏啊他的放弃确实对于广州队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损失。而广州队直到目前任俊飞的合同还有一年，而且呢是800万顶薪的大合同，所以广州队呢只能够说也非常的无奈，接受了这个事实。接下来的任俊飞还会继续留在广州队再战一年，并且呢以任俊飞原本的大合同来看，他还能够继续拿着800万的顶薪合同，成为广州队本土最高合同的一个球员继续留下来。哪怕说本个赛季的任俊飞受到不少的热议，以及呢甚至有不少球迷提到了留下任俊飞还不如把周鹏给交易回来，但很可惜广州队最终的杜峰朱芳雨还是坚定选择了任俊飞，给到顶薪合同给二飞，而放弃掉了周鹏大队长。那么针对杜峰朱芳雨的这一系列操作到底合不合理呢？该不该把周鹏给交易回来放走任俊飞呢？还是说留下二飞更加的合适？作为对比之下，大哲认为本个赛季的 CBA 冠军争夺也好，人员的调整也好，你觉得谁才是真正的冠军？广州队该不该把周鹏给拿回来放弃任俊飞？留言评论区讨论一下您的想法。感谢大家的支持，下一期再见。